不管是表弟或者说妈妈，其实都有这样子的情况。那尤其是长辈，因为他的呼声忽大忽小，有些时候一当他生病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就会想说，他到底情况还好吗？所以就会再去可能网络上看资料，或者是说跟朋友们讨论，就发现，这个好像应该是呼吸睡眠中止症。晚上如果睡得比较不好的话，那白天可能就会晚一点起床。也有人找到他的血压，所以我们就会说，是不是要去看医生，然后去了解说，这个问题是不是真的就是大家所提的呼吸睡眠中止症。长辈的部分是因为他觉得说他年纪大了，他可能觉得没什么关系。可是像我表弟的话，他就确实去医院，然后去睡眠中心，然后也去睡了一个晚。那确实他就做了记录，就是在一个晚上中间，他可能停止了几次。医生有建议他，就是最好的方式呢，如果不要影响到他以后的睡眠品质或者之后的身体状况的话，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就佩戴那个睡眠的呼吸器。信生生技，您的健康睡眠专家。